链来合作，然后也跟他们谈相关区块链上面的合作。那我从菲律宾它整个国家的发展计划里面得到一个相当大的启示，就是整个菲律宾里面有超过50个左右的经济特区，那尤其是他们国家在发展的时候目前的人口是超过1亿1000万，那平均的这个年龄是23岁，那有70%的还没有所谓的这个金融科技的这个账号，或者是这个网络银行这样的一个设备。那所以对台湾的新创来说，菲律宾可以说是一个非常广大的机会。中介银行，然后说是西联汇款，但是通过区块链，我们可以打造一个公开透明，而且速度又非常快的这样的一个这个安全性的一个跨境汇兑。那对于我们的这个新南向，还有以数位经济作为领航的相关性的合作，我想是非常多的。